欢迎回到非凡大探索，距离农历新年越来越近。节目最后，我们就要带您来办年货、买伴手礼。新北板桥瑞安街这间肉干店，老板黄宪志原本是肉干批发商，做肉干已经有30年了。店里的肉干坚持用温体猪后腿肉来制作，使用美国进口的热风机烘烤，紧紧锁住肉汁，烤出来的肉干香嫩而不柴，而且肉香四溢，让人忍不住一口接一口，越吃越香浓。好味道在网购宅配市场更一举打出名号，也成为逢年过节相当热卖的人气伴手礼。烤台上一根根肉条经过420度烘烤，不断渗出肉汁，在高温下哔哔啵啵散发阵阵诱人肉香。它吃起来就是很有嚼劲，对，然后它就是在咬的时候，它感觉就是会回甘的那种，就是越吃越香的感觉。我觉得它还蛮适合就是家里就是下酒菜的。不仅味道好，店面更是整洁明亮，一包包精致肉干让人一目了然，轻松挑选，让这间位在新北市板桥的肉干专卖店拥有不少死忠顾客。他这家店开了很久，然后生意也很好。那最主要是他的东西蛮好吃。那因为我们家里的人都喜欢吃肉干，那以前都在一般传统市场去买，可是发觉那味道没有这边的到店，因为他这边他的肉质蛮嫩的。烤出肉干嫩而不柴，背后全是经验累积。老板黄宪志做肉干已经有20多年资历，只是过去只做批发，5年前才创立自有品牌。刚开始我是做肉干批发的哈，那像现在目前很多市场上的一些肉干知名的老店，以前也都曾经跟我配合过，我们都曾经供应给他啊。那后来很多人讲说，你这么好吃的肉干，为什么不站到第一线来啊？为什么要站在幕后？那也想说，你应该用更快速的方式哈，让大家能够品尝到。所以说，我想站到第一线来，我创立自己的品牌。转战第一线服务，黄宪志不敢大意，从猪肉挑选开始，就坚持只选用温体的猪后腿肉。我们都是用猪的后腿肉来做哈。猪的后腿肉来讲，它的油脂比较少，油花比较少，瘦肉比较多。啊，所以说你烤起来的话比较不会变形，形状比较漂亮。去筋膜的腿肉以八角、肉桂、胡椒等腌料搅拌腌制，再一块块烘烤定型。这个算是已经特厚黄金肉条的一个半成品，它的厚度达到1公分以上，这是我们最厚的一个肉干。以机器裁切成1.5公分的厚度，黄宪志说试过很多厚度了，这样口感最刚好。刚开始是0.8公分，啊，那后来有到2公分，基本上这个1.5公分是最适中的，1公分到1.5公分。在烤的过程当中，它的里外的那个熟度会比较正确，比较适中一点。特厚黄金肉条送到店里，得再经过第2次烘烤，一个个铺在美国进口的热风机上头，利用热风烘烤锁住肉汁。因为它是热风，所以说它可以对着这个肉干，同时做6面炙烧。6面炙烧的好处就是可以把肉汁完全封锁起来，好，吃起来外层酥脆，内层 Q 软。不同于直火炙烤，热风烘烤具有按摩效果，肉质更加软嫩。啊，像目前看到这个它炉膛里面啊，它有10道的热旋风，热旋风就相当于龙卷风。那我们都知道龙卷风有牵引拉扯的力量，所以说在烤的过程当中，这个牵引拉扯的力量就像在对着肉干边做烘烤边做按摩边做 SPA 的一样。烤出的特厚黄金肉条，每一面都呈现油亮光泽，方便入口的造型，让人一口咬下就能品尝到浓浓的肉香，让人一口接一口，越嚼越香浓。这个肉条我特别喜欢，我就是因为吃上他们家的肉条，就开始爱上，就是蜜汁，然后很好吃，然后肉那个感觉吃起来很有嚼劲，然后又不会硬硬涩涩的，常常同事啊、朋友都会叫我多买。自从我拿了这个肉条给他们吃之后，他们都爱上。
除了有厚度的肉条，店里的人气商品还有加入杏仁的肉质。为了追求超薄酥脆的口感，得特别费工的用机器将一整块肉砖切成0.01公分的薄片。这个肉质基本上我们可以用很精准的刀工可以把它削成0.01公分的厚度。0.01。对，所以说这一张肉纸来讲，基本上它是比一张纸还薄。同样透过热风炙烤，但由于杏仁纸片薄可透光，烤的时候得精准掌握时间，否则容易烧焦。比方说这个肉纸来讲，因为它很薄，所以说我们的温度大概调在310度华氏，那速度大概118秒，可以从进去到出来，很精准的，我们都算得很清楚。杏仁肉质香酥薄脆。轻轻一掰，还能听到酥脆的卡滋声，吃进嘴里，同样肉香四溢，让人吃来口齿留香。它肉质吃来很香又很脆，而且我又戴牙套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这个非常超喜欢吃这个的，因为就是根本不需要，牙齿就不会很痛，它一咬就很香脆这样子。肉质的部分，因为我爸他牙齿比较不好，他没有办法吃太硬的东西。对，那这个肉质吃起来就是薄片，很像那个杏仁片那种薄薄的饼干的那种感觉，对。然后我爸他吃的就很开心，对，他可以咬得动这样。对于商品，黄宪志也求新求变，颠覆传统方正的肉干，打造出像金币般的圆形肉干。因为很多肉干就是在过年过节送礼，作为伴手礼，那圆形也代表圆满团圆的意思。所以说，我们当初想就是做一个圆形的肉干，外形像金币的肉干，看来特别讨喜，口感更是扎实又嚼劲，是许多客人年节送礼的指定商品。它是圆形的，那像过年过节的时候，长辈都会请我们过来就是采购，然后对，然后就送给亲戚朋友，对，就是感觉这是一个圆满的感觉，对，而且它又是金币，就有发财的感觉。累积20多年的专业技术，烤出肉香四溢。无论是嚼劲十足的厚实肉条，还是香薄酥脆的杏仁肉质，或是喜气洋溢的金币肉干，都成功收服客人的味蕾，也成为年节送礼的最佳美味。